周，老周，咱们有几个队员的行李出了点问题，加油啊！那你赶紧处理一下。李阳，行李出点状况，等一下。行李出了点问题，我们先靠边等一下。你看，今天是你生日啊？不是我生日。李阳，这是你给女朋友的惊喜啊！怎么可能？我们是来比赛的，这么弄不合适。那就是球迷，哼，挺用心啊。英国加油！英国加油！谢谢。小果，女主比赛拿金牌，我看好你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那个男的好像追了小果好几年吧。上回联系到英果爸爸，问能不能介绍正式认识一下。哎呀，这位小美女，你这模样是在担心林逸阳，还是在想今天机场追你的小弟弟呢？什么呀？没有，不是，没人追我，那根本就不是追我。跟你说啊，你呀最好去管管那个正宫，这会儿估计闷头吃醋呢。不至于吧？那他也有很多球迷，我也没吃醋呀。不至于，那你去看看。可就这么点自由活动时间啊，再不去，来不及了。再说了，这比赛前，你不得给咱队长把心态安抚好？那我去看一下。去。你要是有事，随时打我电话。好，走了。那个，他方便吗？方便，我正好要出去。怎么回来了？压了一肚子的火，一下午没吃东西。有话就说。怎么了？你真生气了？
那怎么样才算生气呢？你刚刚说压了一下午的火，不会是为了我吧？那不然呢？那要这么说，你还有人追呢？那而且还是在东兴城里边。回去之后住哪儿？我爸妈不喜欢同居这种事儿，但是我想想，如果一直住可能不太行，偶尔住个1、2天，问题应该不大。我是说，结婚。这样我们两个都不用忍着了。再怎么追，也都是有家室的人，这么多人看着呢。不结婚，不是也有人看着吗？是不是有点吓到你了？我就顺路过来看你一眼，你突然问我这个。那你怎么想？哎呀，反正就是你现在你懂了。我懂了。给你拿个水啊。怎么还带吉他过来？江阳的。他相亲对象喜欢文艺青年，他以前就会，最近又捡起来练了，就是为了哄姑娘。我哥小时候学的是钢琴。是，他也适合钢琴。江阳当年也是自学的吉他。那你呢？我对这些不感兴趣，好像从小到大，我都是最无聊的那个，除了练球，就是比赛。我就喜欢无聊的。来，大家集中一下。马上就要比赛了，各位呢都是世界公开赛拿过冠军的，我要再假模假式的说几句吧，又怕影响你们比赛的情绪，我就不多说了。队长有什么要说的？各位都是世排前列的高手，打比赛拿成绩是家常便饭。但这一次比较特殊，我只说一句：中国队在亚运会历来都是奖牌第一、金牌第一，这一次的室内运动会也是全亚洲范围的。按照这个标准，我们绝不能落后。好，老哥。
武汉过去承办过不少比赛，但没机会举办斯诺克公开赛。手球比赛在近10年只有过1次，今天观众席满座，也说明了大家对这场比赛的期待。综合运动会里面出现台球项目，还是在10几年前的亚运会。那这一次呢，中国队带来了一批斯诺克和女子9球的明星球员，也吸引了不少远道而来的球迷们。 准备好了，就当啊平时训练啊。现在场上这些选手，都曾经是你们的手下败将，啊，心态摆正，啊。比赛第一个晋级的，不是你，就是你。9球最大的悬念啊，就是你们俩到底谁是冠军？教练，您这激励法也太直接了吧！万一把我们夸骄傲了怎么办？你们的排名就该骄傲。 哎呀，你们俩我没什么说的，但是要注意啊，保存体力。赛程长，耗体力，尤其是你，几乎要从头打到尾呢。放心吧，教练。见您吉言，从头到尾。我对你们有信心。后面的冠亚军决赛，就是你们的赛程。放心，加油！哎，你怎么不看小组赛啊？项目太多，看不过来。我问的当然是你最关注的台球啊。最关注，也是最有信心。小组赛没悬念，直接看决赛。 各位观众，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诞生了，来自中国的选手林逸阳为中国代表队拿下了台球比赛的第1块金牌。恭喜中国队女子8球银牌，为奖牌榜再添一银。 这是中国队的第5块金牌，又是林逸阳。男子8球的金牌是属于中国队的。没想到你8球打得也不错。幸运，有你们3个在，我是打不了主项的。8球能拿块奖牌回来，算是没白来。恭喜，好样的，好样的，打得不错。还挺好。
这个是男子9球的金牌，你拿着。等你明天再拿了女子9球的金牌，你就是真正的9球 king。你还有精神开玩笑呢，我好担心你的肩膀，疼吧？还好。3个一直不退役，咱们是不是一辈子都没有机会为国争光？放心吧，他们年纪大了，会有机会的。你们仨说悄悄话，我可听见了啊！我们台球运动员职业寿命可长了，我看你们仨都没机会。认真看球。又不舒服。我早上看的时候他还没事儿呢。昨天半夜，你是叫队医过去处理过了。昨天半夜，江阳跟我说的，还说不让跟你说。